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先来恭喜 Henry 呢，在我们的托福考试当中拿到了102分的高分。那我们等一下花一个简单的几分钟的时间来采访一下 Henry 他的准备一些心得。OK，那想要问 Rosa 这边有没有针对阅读、听力跟写作的部分有什么问题想要先问 Henry 的？好，OK，Henry，我想要请问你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你觉得一战102的关键在哪里？尤其你时间准备阅读跟听力的部分吗？还是全部？都可以，就是对你来说，你觉得要怎么样做到一战破百？我觉得一战破百最重要就是，其实阅读跟听力应该要是28以上。然后当然我的阅读好像没有到28，就27，就是比较超乎我预料。因为当时考试的时候有加4题，然后它其实最后那个就有一个挖空那个题目，就是六个选3个的时候，但我这4个都看起来很困难，所以我猜可能是因为那个部分有点漏掉。因为我记得我在写考满分的时候，其实在部分比较不会失误，但是可能就是失误，所以导致没有28。所以那你27也差不多啦。对，所以我说如果要破百，其实27、28就是一个阅读跟听力的基础。那因为大部分扣分会落在口说跟写作嘛，对。那我想说，因为我口说可能也跟大部分台湾学生其实是差不多，就是22分。对，主要也是跟着那个读书会一起练习，然后想办法跟大家的程度 hold 在一起，然后其实就不会太差了。那写作的部分，其实我就是参考 Rosa 讲的那个1到6的练习，然后想办法，因为我其实也没有练，坦白讲我也没有练太久，就比较密集练大概2个礼拜、2-3个礼拜，然后努力就是把那个1到6的那几个点有写到。当然用字遣词上面可能就没有那么好一点，所以可能就没办法到25、28之类的，这样比较更高分。对，但是我相信如果照那个 SK2 传授给我们的几个点去写到的话，其实我觉得点有写到，其实就写作分数不难拿，应该的确这样说。是理工科那种就是机械系，然后可以在2个礼拜多去练习写作拿到25分，我觉得已经很厉害了。对，就简单写，然后分数。那听起来你是蛮有规划性的，在安排你各科的分数跟你的时间的，因为考出来就像刚刚提到，一站就过了100分，然后你的阅读听力其实都有进到高分区，所以听起来是跟你原本想象中的配分差不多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差不多，只是当初可能会想说，可能阅读听力可以再更高一点，我原本以为可以28、29这样。对，但是可能就是没有那么高，但是刚好有过，所以我觉得要过100真的是就是阅读跟听力有28是比较稳定。对，但其实你的口说跟写作也在短短的2周之内有拿到，已经这样算是不错的成绩了。因为一般来说，以口说来讲，其实平均台湾同学是20分嘛，那你拿了22，而且你又是在你刚刚自己的叙述当中提到，口说不是你的强项，然后你在短期之内让你自己没有把它分数拖下来，反而是有多加了1-2分的，我觉得很不错，让你最后拿到100是102这样，我觉得很厉害。谢谢。对，所以听起来其实这个部分理论上是你会建议要有一个阶段性的练习，前面阅读跟听力要先巩固好，所以可能以这2科为主。那巩固好之后够稳定的口说跟写作的这个部分，要再按照高分的这个关键去练习，然后可能在短时间内冲刺。对，因为我其实后面2-3个礼拜我就开始就是每天都会固定讲口说，大概就是2题，包含一个独立题跟一个整合的口说题，然后写作部分也是，就是可能要么是写1篇独立写作，或者1篇整合写作。就是口说，我觉得有点像语感的感觉，就是讲到最后会自己讲得很顺，然后就看起来可以。对，讲到顺一点。我想再问说，就是 Henry 你自己本身为什么会想出国念书呢？因为我本身就是机械系嘛，然后我直升台大的机械所，然后目前当然就是因为机械系在台湾感觉比较相对来说比较局限嘛，就是想要出国看看。那因为你已经读到硕班，就是在想办法读博班。对，我现在想法是这样啊，所以因为要申请博班一定要托福，所以没有办法。然后换个环境去继续念攻博士。对，主要是要攻读博士这样。所以会是一个很辛苦的路程。对，反正也才刚刚开始，就试试看。是啊，而且至少你已经过了第1个小关卡，拿到了托福你要的分数，所以可以再对，一点了。恭喜你，恭喜，谢谢。